说到了塞车的问题，困扰着许多国家，就连欧洲小国卢森堡也面临着塞车的难题。平常的上班时间，约有40万卢森堡人，他们是通勤到首都上班的。不止如此，还有从德国、法国、比利时大约20万跨国通勤族，他们都要到卢森堡来工作。因此，为了鼓励大家不要开车通勤，卢森堡已经宣布，从明年的夏天开始，全卢森堡的大众运输都将免费。而这也成为了全世界第一个大众运输免费的国家。古老堡垒融合城市风景，欧洲富裕小国卢森堡最大难题就是，一到通勤时间，马路上的汽车全都塞塞塞，换个路口，汽车照样动弹不得。反观旁边的路人，用走的竟然还比较快。欧洲小国卢森堡塞车严重，尤其是首都卢森堡市市中心，因为卢森堡是欧洲内陆国，被法国、德国和比利时包围。平日除了约40万卢森堡人通勤到首都上班外，还有从德、法、比三个邻国约20万的跨国通勤族，几乎同时间到卢森堡工作。虽然卢森堡政府加强发展大型运输交通工具，像是有轨电车、公车、跨国火车，但是公共交通运输量却还是不高。We did not yet reach the numbers of people taking the public transport as we want, and so came up this idea of making public transport free.And of course, we hope that it will be one of the arguments for people to take the public transportation.力推公共运输全免费，卢森堡创举更是世界上第一个大众运输免费的国家。目标是希望有1/3的开车族能够改变习惯。今年卢森堡已经先让20岁以下的民众免费搭大众运输，到明年夏天，卢森堡全国大众运输都将免费。In Luxembourg, we have the chance, as a small country with a dynamic economy.To be a little bit, like a lighthouse, and really show that other possibilities exist, so that we can find other solutions. 不过卢森堡推免费交通，但目前当局却还没有决定火车的头等舱和二等舱票价该怎么办。如果通通都免费，恐怕引发质疑。另外，卢森堡希望民众别开车，但卢森堡相当富裕，靠着金融业和多个欧盟机构，人均 GDP 约104,100美元，台币超过323万。有钱到大家都喜欢坐自己的车，免费的交通运输是否真能解决塞车问题，成效还要时间证明。多的新闻，邓雨清、林佩仪报道。而为了摆脱对于石油的依赖，沙烏地阿拉伯也首度向各国的旅客敞开了国门，开放他们的观光。他们允许49个国家的公民申请观光的电子签证。他们也希望观光的人数能够在10年内达到每年1亿人次。那么现在在开放观光之后呢，也放宽了对于女性观光客的限制，是什么呢？当然就是不需要用黑袍把全身都包起来。不过在禁酒令方面还是有的。穿上潜水装，扑通跳下水，让游客能够在红海潜水。中东传统弦乐器乌德琴乐声中，乐园中有大型摩天轮，还有杂耍艺人秀特技表演。这些娱乐设施从未在沙烏地阿拉伯出现过，这个世界最保守的穆斯林国家。虽然女性在公共场合还要穿上黑罩袍把全身蒙起来，但至少她们能够无需男人同意就上街。ما كنا يعني ما عندنا ترفيه بس يعني طاعات خفيفة مو زي الحين الحين نقدر نطلع. 沙烏地阿拉伯更有史以来第一次开放外国游客观光，49个国家公民都能申请观光电子签证，包括美国、加拿大、38个欧洲国家以及亚洲的日本、南韩、新加坡、中国大陆等等。沙烏地阿拉伯拼观光，希望观光客人数能在10年内冲到每年1亿人次。We were always criticized that we are not opening up to the world. We're not doing anything in the kingdom. We're not opening up to tourism and so on. Now that we're doing it, and I ask everyone who has only heard about Saudi to actually come and visit Saudi and see for themselves what Saudi really is.
开放观光也是沙国王储穆罕默德喊出的2030愿景计划，因为一直以来沙特阿拉伯旅游业几乎只靠卖家朝圣者。沙特阿拉伯开放观光后也放宽了对女性观光客限制，以前外国女性也是要同样穿黑袍不能单独行动，现在通通都取消，只是女性衣着还是要得体，不能太暴露。在禁止喝酒的沙特阿拉伯，观光客也需遵守禁酒令，非穆斯林更不能进入圣城麦加与麦地那。بس الملاحظة اللي فيها أن سعرها غالية يعني هنا بالبوليفارد يعني سعر يمكنها فوق المتوسط比起一般国家，沙特阿拉伯禁令还是很多，尤其因为一记者哈绍吉遇害案以及打压女权活动人士，都被国际社会批评人权不佳。企图用观光来改变形象的沙特阿拉伯，着眼的更是创造超过100万个工作机会，开发旅游拼经济。但长期保守的民风恐怕一时难以改变，可能是观光发展的绊脚石。东森新闻陈慧珍、林培仪报道。而现代的社会3C用品相当的普及，通常人手一机也往往造就了低头族的诞生，而过度的沉迷让天主教的教宗方济各也看不下去了。最近他在一场演说的时候，他就公开呼吁信徒不要一天到晚滑手机按赞打卡或是拍照，而是应该多花花时间和家人好好相处。随着科技日新月异，人手一台手机已经变成常态，无时无刻都在低头滑滑滑，也逐渐成了现代人的通病。然而，对于低头族的诞生，天主教教宗方济各也有感而发。Tu nella tua famiglia sai comunicarti o tu sei come quei ragazzi che a tavola ognuno con telefonino sta chatteando。这个月29号，教宗方济各在圣伯多禄广场发表了3分钟的演说，举圣经中耶稣、玛利亚和若瑟一家人为例，说他们祈祷、工作，并且会互相沟通，呼吁家人们在用餐时多跟彼此聊天，别只顾着玩手机。但这并不是教宗第一次对沉迷手机的行为进行公开指责。A me da tanta tristezza quando celebro qui in piazza o in basilica e vedo。他也曾经在2017年主持仪式时，表示在神圣的弥撒期间举起手机拍照的行为很难看。不过，教宗方济各其实也十分热衷社群软体，光是推特上就多达1800多万粉丝，并经常在上面分享圣经。用手机分享生活大小事固然不是坏事，但是在美国洛杉矶就有一名女子差点玩出人命。救难人员搭乘直升机前去山区救援，只见一名女子躺在石堆旁无法动弹，原来就是因为登山时顾玩手机，结果一脚从悬崖摔了下去，跌入60公尺将近20层楼高的深渊，所幸被其他登山客发现，立即报警处理，顺利将女子送医急救。东森新闻邱朝瑞、李彩颖报道。